大家好，尤其是船老大讲鱼仔俗语的时阵，土仔人心目中上好食鱼仔排行榜，一五二红沙，三抢四马家，五面六加拉，七行八尺章，九大十八人。即摆要介绍是排第第10个巴人。巴人鱼有红尾巴人、乌尾巴人、甲巴人啊。乌尾巴人甲红尾巴人，伊的活跃区域是以外海的底站为主。巴人啊，则是出现在沿海。巴人啊，是属于热带、亚热带表种地层活跃群聚性的鱼仔类。伊的分布是以南日本海、中国沿海、西太平洋、印度洋以及台湾沿海。谢谢。